台湾天气环境潮湿，外墙自然老化剥落，保护层损坏，瓷砖瓦片不停掉落，甚至水泥块龟裂，钢筋裸露，不但造成室内漏水问题，更造成了周遭用路人的安全疑虑。壁癌是令许多人头痛的居家课题，不仅片状剥落的墙面不美观，严重还会影响人体呼吸道。有问题就要解决，家人的身体健康无法弥补，你还在犹豫什么？梅雨季到来，快趁好天气的时候修补墙壁，立即来电洽询台湾蜘蛛人，免费到府勘查估价。台湾天气环境潮湿，外墙自然老化剥落，保护层损坏，瓷砖瓦片不停掉落，甚至水泥块龟裂，钢筋裸露，不但造成室内漏水问题，更造成了周遭用路人的安全疑虑。壁癌是令许多人头痛的居家课题，不仅片状剥落的墙面不美观，严重还会影响人体呼吸道。有问题就要解决，家人的身体健康无法弥补，你还在犹豫什么？梅雨季到来，快趁好天气的时候修补墙壁，立即来电洽询台湾蜘蛛人，免费到府勘查估价。台湾天气环境潮湿，外墙自然老化剥落，保护层损坏，瓷砖瓦片不停掉落，甚至水泥块龟裂，钢筋裸露，不但造成室内漏水问题，更造成了周遭用路人的安全疑虑。壁癌是令许多人头痛的居家课题，不仅片状剥落的墙面不美观，严重还会影响人体呼吸道。有问题就要解决，家人的身体健康无法弥补，你还在犹豫什么？梅雨季到来，快趁好天气的时候修补墙壁，立即来电洽询台湾蜘蛛人，免费到府勘查估价。台湾天气环境潮湿，外墙自然老化剥落，保护层损坏，瓷砖瓦片不停掉落，甚至水泥块龟裂，钢筋裸露，不但造成室内漏水问题，更造成了周遭用路人的安全疑虑。壁癌是令许多人头痛的居家课题，不仅片状剥落的墙面不美观，严重还会影响人体呼吸道。有问题就要解决，家人的身体健康无法弥补，你还在犹豫什么？梅雨季到来，快趁好天气的时候修补墙壁，立即来电洽询台湾蜘蛛人，免费到府勘查估价。台湾天气环境潮湿，外墙自然老化剥落，保护层损坏，瓷砖瓦片不停掉落，甚至水泥块龟裂，钢筋裸露，
不但造成室内漏水问题，更造成了周遭用路人的安全疑虑。壁癌是令许多人头痛的居家课题，不仅片状剥落的墙面不美观，严重还会影响人体呼吸道。有问题就要解决，家人的身体健康无法弥补，你还在犹豫什么？梅雨季到来，快趁好天气的时候修补墙壁，立即来电洽询台湾蜘蛛人，免费到府勘查估价。